端午想动会玩一整天的，别瞎转悠了，碧螺塔全新升级。2026碧螺塔海上酒吧公园全新改版，重头戏就是端午专属的 Delight 电影节，独一份的海边蹦迪体验，吹着海风，跟着节奏嗨，现场喷火，激光矩阵，全域灯光轮番炸场，氛围感直接拉满，室内电影节根本比不了。2个核心舞台，时间给大家标清楚，别跑空。骨头舞台晚上7点到晚上9点，硬核废土工业风，灯光全开，中低音拉满，面朝大海肆意摇摆，积攒的工作烦恼、生活压力一趟全部释放干净。延场大舞台，晚上8点半到晚上10点，前后无拘束狂欢，怎么尽兴怎么来。重点划重点啊！电音不是晚上限定，园区全天不间断 DJ 轮班演出，专业 DJ MC 控场带动气氛，沿路随处都是高颜值 NPC 主动互动合影。真建议下午4点之后入园，白天美景一点不耽误打卡。蓝白圣托里尼建筑群，彩虹热气球，海上雪月明，曙光海湾，吉尼斯纪录日出舞台，网红情话露台，人声胶片点位扎堆儿。累了还有2大沉浸式展馆慢慢逛，仲夏夜之梦艺术空间、海洋主题回空间。园区游乐项目齐全，美食商业街、小吃饮品全覆盖，逛吃一站式搞定。给你们理顺全天的游玩流程啊！白天打卡拍照，逛艺术展馆，吃特色小吃，待到入夜直接切换电音模式海边蹦迪，从白天玩到深夜，一整天行程满满当当不重样。端午出游，周末约朋友散心，情侣约会，直接锁定碧螺塔就完事儿了。